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客家新闻插枝。最近几度央视中小学统一招标嘅营养午餐，因传出食品安全问题，几度食材含验出可能会害到空气嘅禁药，也算抗生素也到。好个营养午餐嘅食材一数转过一数，根本几难查验把关。中华烟海珠乡公所今年投入开始试论用菜体嘅食材来供应乡土嘅9间托儿所嘅学生嘅营养午餐。高雄民农嘅量度过少，和睇6年前旅游嘅农事体验嘅课，自家种来食。因能如此论透过了解生产同生产者嘅方式，来掌握食的品质同安全。未透过教育认识农民、认识农业。陈俊明、齐碧文嘅报道。好，双手合十，眼睛可以闭起来。好，我们请伯公呢保佑我们今年的谷子呢可以丰收。难得天时很好，民农量度过少嘅时节，所骑的领域期足够一条，来到好够顺畅嘅田球度，准备比田球加班一下。现在这里有几只？2、4、5只吗？那其中的4只，请拿到4年级的范围去擦。你这边猜几？叫安尼调的啊？做嘛叫调的啦？无位说安尼啊，久的啊。田球度10点几下灭领域期，希望小小的企业逢采购一只笔，做得学到不夹调。其他小朋友仍然属于个人工的，准备调的田球顺畅。因为豆子在授粉，然后假如下雨的话，那个就是那个授粉的会不见，会变空壳，这样。古时候我教晴天娃娃，希望佢冇落雨。这项农民希望风调雨顺，做得五谷丰收。一只只二条人工的，也代表着大家学生的心情。总讲，也就是一群小朋友亲手试田，看到一样的台爆台，情况调度都会期待。因为我们希望不要再下雨了，我们希望它现在这个时期可以健康的长大。这两健康5年，用度过少就开始辟田，问学生的种长菜是否的考察，也就是讲喺国内小学带头做农事体验的学校。咱当时都感觉到，都喺农村的生意呢，嘛改唔了解农村，也甚至唔知讲米係點樣嘅來嘅，所以都講所以我當初都講，雖然你本禾田保暖嘅，但係你三唔掂，物嘅禾田地位多得係你物嘅，所以你都講應該係你教育應該跟沙去連結。用到個社會農事體驗考察，規劃配合民農地區嘅節氣，研究睇做試田落皮，5月前後做割禾嘅日草。都係叫業高位下出現嘅，中湖蘭貼同埋都一條。本身人哋去採樣都係你開好嘅一個體驗考察嘛，嗰還有椰皮料啊、割草啊，做乾擾器、晴天娃娃啊，都考察就是利用綜合活動同投時嘅時間，啊都冇用到真考嘅時間，安尼係。唔用真考嘅時間，當然係伴家長安心。長久以來，做農嘅家長，但是唔肯自唔了解條工業，因為係冇前途嘅。故所學校想辦法減少家長嘅反彈，按多年下來，大家對耕種嘅想法天天都有改變。其實上下2005年嘅家種真係有安尼生意，因為嗰度數唔到來耕田做嘛嘅，後來咯，因為安尼同考場融入地位吼，冇佔到真課，啊細年嘛冇因為安尼放棄到功課，個嘛冇因為安尼都講讀書唔識，所以家長講誒。家唔會炒，因為佢會同4年佢會同家長聽書嘅。因為農村嘅生意總係了解講做乜嘅，安尼過去睇年時我已經講安尼冇耕田去讀書去出去，但係安尼見看到情況，因為那是7、8冇相同，有後生嘅鼓勵，安尼係咪可以邀請啲後生嘅鼓勵講嘢，做乜嘅會鼓勵種田嘅一種過程，別人了解啦，唔好講將頭擺嘅。價值觀都會單一沒有哈，那你們各組分配一下，誰要綁竹子，誰要鋸竹子，其他人就是負責找這種素材來做稻草人。
遇到农事考察，像喺水城测过的教育，这里结合设置来看播嘅，像喺做户观念，而条人工嘅一条，更加配合美术劳作嘅考察，有时节学家还会邀请附近嘅农民来教相关的农业知识。我呢，我中嘅时间会请隔壁邻舍一些老农民来教我呢。叫我讲有老人家讲乜啊？哈？我老人家在讲乜啊？就是要怎么种啊，还有说要丰收要割稻的时候要小心哪些事项。甚至跟基的农民，安尼我有乜嘅问题，安尼我跟人请教，甚至安尼嘛过去嘛有线上嘅进修，安尼会带来尤其农场去观摩去学习，甚至安尼也by按到by上课，我会请老辈线上来同新人嚟讲一种农业嘅问题，甚至安尼有本身也了解过乜嘅人都 WTO， 都我唔单止像田业嘅部分，安尼嘛我俾人认识吼，跟农业也係土地也係對環保有多乜嘅問題。學家身上呢一條農作物，也唔單唱係上課嘅教材，更加學生嘅翻作項嘅食材。食物嘛會減少它的碳旅程，所以我哋自家種嘅米，生魚都拿了一部分做營養午餐。我哋種嘅菜嘛，喺生魚自家辦好種嘅，蔬菜嚟嘛全靠喺禮拜四都全靠嚟食，不然減少買菜嘅菜錢。用太多了，我們會被老師養太好。因為一盒用到過少自家種出來嘅米，將做嚟工業學校都30人業，將菜果子也當歸醬油。不少學校為實現的營養午餐，但是還係用買嘅，呢啲食材係從那邊來嘅，學生也冇清楚了解。一部分都我們家自己種的，然後。那學校的營養午餐的呢？學校營養午餐，你知道嗎？不知道。不知道哪邊來的？老師學校沒有講過，說那是從哪邊來？好像是我們學校自己種的吧。安尼幾乎唔提講安尼食材用嘅來嘅，所以今日都人哋發生嗰度食品安全嘅問題嘛，所以講安尼嘛盡量講，係咪可以新人種自家種嘅米，食自家種嘅米，但是也係一種理想啦，因為安尼過去已經有長期來有嘅米嘅安尼午餐嘅供應有一套模式哈。就算用到過少，上一半學生係做啲食力多，自家也係採啲農民生產嘅食材，不過考下頭產業季節啊採購嘅限制，也不得不要透過市場去買。不過彰化縣海珠鄉從今年起時，一般全鄉公立的托兒所300人嘅小朋友，就做啲食力多採啲食材為主嘅營養午餐。誰煮的？阿姨。那誰種的？這麼厲害哦！那你們去過田裡面沒有？我們之前也是採用外包的方式，但是他們的菜都是從市場去那邊收集過來的。我們這學期就是着重於說用我們溪州鄉在地的食材。所有的東西都是我們自己溪州鄉的農民種出來的，而且要強調這個有機食材。小師傅，你們好不好吃？唔單止可以用菜地嘅食材，海珠鄉更加強調一啲菜地來煮，將切嘅食材送到各隻托兒所，唔可以將調擺喺中央廚房煮個配送嘅方式。也大量的減少為運送過程，食的東西受到污染的可能。在地烹飪，在班烹飪的話，就好像在家裡，我們在家裡的食材一樣啊。煮好的話，端過來熱騰騰的，小朋友吃的，又乾淨又衛生的東西，我們比較可以掌握住。我們上個學期是集體請一個廚工。處理所有的小朋友的食材，然後他煮好的話，再運送到各班去，那個菜，都冷掉了，真的不會有這個香噴噴、熱騰騰的感覺。我是寫好。到最後嘅留本子也應該係家長共同嘅實驗。不過，一樣嘅想法，啲學校都要做到，三無案改，因為公家單位嘅營養午餐，但是用大家來競標，食材嘅品質當然把握。
故所当家谈到有营养午餐安全的问题，海珠乡公所善用品质作为优先的条件。生意人谈的是所谓商业嘛，谈的是利润。那我们觉得有透过这样真正的一个生意人提供食材的这些米食啦、饭食的这些生意人提供的食材不够好，那么觉得也不是很可靠，所以我们希望我们自己来办，那把最好的东西给我们的小孩子来使用。故所无论乡公所，也承办的台湾原住民族学院促进会的人员，还需要一一拜访中度的生产者，了解其的生产方式，同时随时把握食材安全。我们不知道是有哪几家农户，有哪些有做这样安全无毒的，我们必须都还要去看它的水源、它的土壤，我们都还必须要去看有没有真正的是安全无毒的。那你平常我们去采购的，因为你消费者不认识生产者，那我们在地的我们都知道谁种的小黄瓜，是谁种的番茄，是谁种的米，谁种的大白菜，谁种的高丽菜，我们都非常清楚。那所以我们当然可以信任他。那我们也是随时都可以看得到。不过，用安全模式生产的农作物，成本较高，价钱也较贵。托以所的采购经验，根本负担唔赢。故所也请由农民先用较便宜的价钱来配合，海珠乡公所的食材供应计划，才有办法成功。啊，第一种人了吼，伊的组织吼，就较好用。伊生产空间较快。将食得到实体景点后面，而很做反跳巴嘅一重复量之一，加嘅2个人嘅贴，为了品质更加好，少用皮料，唔喷农药，虽然说生产嘅珍珠米卖到唔拉卖，更加係用比世界更加大嘅價值，本菜體嘅生意來食。啊對啊，那像因咧像迄烏烏啊，迄就是攏無通風。我呢攏老通風，哦，你甲看起有無？有攏通風，啊，你甲看迄個無通風。安尼安怎啊？無通風，就對啊，就較唔好。哎，那像咱人呢，咱嘛愛通風，通風嘛較身體較好。我們西周鄉自己的子弟要吃的米，那我們就供應給他，就是我們就會可以犧牲一些。市場上的一些客戶沒關係，但是我們的量一定要留給我們的自己的子弟的小朋友們，能夠吃到我們在地的左水米。創業無良子也用嘅農民也一度，假設嘅中長菜高級也項目嘅農民，老鄉公所嘅理念一講就通，提供又好又便宜嘅安全食材。回饋社會啊，就分即個鄉親的生意呢，是多好的東西啊，無農種的東西啊。我們學校這方面是種有機的嘛，那我們可以先透過幼稚園這個方面，作為基礎，然後推廣這些有機這方案。對，就推廣出去，讓人知道說有機它是就是能夠減少那些化學肥料，那些都不要用這樣。一下一個菜地食材供應計劃，更加擴大到附近的北斗鎮的私人幼稚園，就算食材的成本較高，也主動加入一項計劃。這麼好的理念，應該要讓更多的孩子能夠吃到這麼健康的食物，這對孩子來講是一個很大的福氣。那這樣家長接受嗎？接受啊，因為我們並沒有去調整所謂的費用部分，我們就由學校吸收。好，我們今天要包的水餃的這些餡啊，裡面是有高麗菜哦，有菜菜哦，然後還有肉肉哦。啊，小朋友是不是知道高麗菜長什麼樣子？一顆啊，一顆。哦，一顆對。一顆圓圓的。你們的高麗菜。然而，台灣原住民族學院促進會就來到幼稚園度安排包水餃的發託，為幼稚園的小朋友收集，加掉當日食的東西，係那個農民辛苦種出來的。好，那我們每天是不是有吃青菜？有沒有吃到菜菜？有，都是非常新鮮而且非常健康營養的蔬菜哦。這些蔬菜包括我們吃的很多種的蔬菜啊，也都是我們這些農人啊、這些伯伯阿公他們種的，好，都是沒有放這些肥料，也沒有打。像這樣子的
食材的介绍，或像这样的用教育、用向下扎根的方式，让小朋友知道说，以后吃东西我们要珍惜，而且我们要爱护我们这些土地。希望孩子能够去感谢上天，感谢大地给我们这些东西。那我觉得这个没有办法立即说让孩子这么清楚说，大概是会是怎么样。但是我觉得这是他们从内心里面慢慢去感化的，这是必须要落实的一块。什么跟什么？豆子跟什么？豆跟番茄。是啊，在哪边看到？在哪边看到？这里。無論孩子讀兒數，也喺面農用到嘅少，圖寫啲東西留農事教育安排啲學校課程度。第一本其實既然作為幾下年，更加按照新農教育，最希望透過教育，讓青年呢重新認識農業，甚至做得從事。就是因為講我們對食藥嘅事情太過於就講輕視，還是講忽略，導致講我們因為講種出來的農作物要的食物，你其實可能沒個重要，對一件事情並沒個重視，所以食農業兩者是這麼連通它，就會講我們係講我們可以從事我們是下嘢嘅東西，我們是下嘢的怎麼樣，我們就會想到講係來到人哋嘅安認真種出來的東西。面對溫度嘅法，粒粒都辛苦，接上槍係高溫地度嘅一團法。你講食啲東西來自千里安鹽以外嘅蔬菜，人家根本唔知係用嚟生產出來嘅，甚至唔識名過看過，用嘅可能會跌會好香咯。用到嘅時候，讓孩子將工作，幫你自然用自家力量來幫青年做到一句話。